2017年9月16日午夜，距离保加利亚海岸60公里的黑海海平面下2公里处，一个远程操作的探测器正在探测海床，向在地表的研究人员传送视频。忽然，他在黑暗中发现了另一个幽灵般的容器，但这是另一个时代的遗物。这无疑是一艘古老的沉船，但它的桅杆、划艇凳和一些上层甲板完好的令人惊悚。这可能是一艘古罗马时期的船，但它的外观并不完全匹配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它的八字舵叶片更像那些画在更古老的希腊花瓶上的图案。为了得到明确的答案，研究小组从沉船上采集了3个样本，放射性碳年代测定证实了它的古老起源。这艘船的年代在公元前350年到410年之间。事实上，这是迄今为止发现的最古老且完整的沉船。这艘古希腊船只曾在亚里士多德时期横穿黑海海岸，从那时起，它就永远地栖息在了深处，从未发现，从未被干扰，将近2500年了。这只是一个研究小组发现的，在2015年至2017年间，在黑海海底发现的65起沉船中的一艘。另一些沉船起源于罗马、拜占庭和奥斯曼帝国。尽管经历了几个世纪，他们都在非凡的条件下生存了下来。那么，为什么黑海有这么多保存完好的沉船？在史前时代，黑海周围的土地是早期人类驻区的所在地，最终它成为了贸易、战争和帝国建设的中心，因为它的战略地位位于欧亚大陆东西方文明之间。几千年来，商人、海盗和战士们一直横穿此地，持续的航海活动带来了不可避免的损失。但与该地区的其他水体不同，黑海是一个特别深的半封闭盆地。季节性变化通常会导致水体中的分层混合，并与氧气结合，但由于黑海是由欧洲河流的淡水和地中海的盐水组成的，因此它包含2个不同的层。密度更高的盐水在淡水下流动，并在淡水下永久存在，这使黑海成为世界上最大的半冰期或非混合盆地。氧气没有到达较低的含盐区域，为船只的保护创造了理想的环境，这也是黑海被称为世界上最大的泡菜罐的原因。在其他水体中，海洋生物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分解物质。例如，如果古希腊船只沉没在地中海里，可能今天就没有剩余的有机物质了。但在黑海深处，只有不需要氧气的厌氧细菌才能生存。这就是为什么人们仍然可以发现古代船只所携带的原始货物，木头上的雕刻和仍然组装在一起的锁具。在最近的发现中，有一艘中世纪的意大利商船，很可能来自于在意大利几乎垄断黑海贸易的时期。威尼斯旅行者马可波罗可能对这种船很熟悉。虽然像这样的船只曾帮助欧洲走向现代化，当代学者从未见过保存如此完好的例子。它基本上完好无损，一艘船的小艇仍躺在它的甲板上，尽管已经过去了大约7个世纪。最近被发现的65艘船中，有很多保留了原有的形式。但尽管黑海深处起降解作用的力量极少，厌氧菌也确实会逐渐削弱有机物质。当研究人员从古希腊残骸中取出一块木板进行年代测定时，它因承受不了自己的重量而破碎了。虽然这些船只保存得非常完好，但同时它们也很脆弱，这使得它们不可能被完好无损地打捞上岸。科学家们可能会小心地从残骸中移除并研究选定的物体，但沉船会继续留在它受保护的海底，也许与上千只沉船一起，在我们脚下的深处，在黑海海底继续被时间所冻结。准备好继续学习了吗？观看这些视频来挑战你的想法，或了解更多你不知道的事情。订阅并保持好奇心。